惊悚灾难德剧停摆世界的大结局终于来了。由于原剧没有字幕的缘故，所以停更了好一阵。本以为后续的剧集会有字幕组进行翻译，但事实证明，我以为的只能是我以为。于是乎，小编也只好根据自己多年来掌握德意法美四国的入门听力基础进行讲解了。如果有讲解的不对的地方，还望老铁们多多理解与包涵。那么废话不多说，故事紧接上集。曼查诺被曾经的好朋友暴力赶出商店后，小美赶紧猛轰油门，带着他一起离开了这里。将车子停到一个停车场后，小美便开始不断逼问曼查诺到底做了什么事情，为什么警察和朋友都要朝他开枪。面对这个救了自己一命又和自己睡了一觉的女人，曼查诺决定不再隐瞒。20年前，他与9个非常要好的朋友一起驱车前往热那亚，并参与了反对八国集团首脑会议的抗议。可是他们万万没想到，他们之间的友谊竟会因此而走向终点。当地的警察对反抗者们进行了大肆抓捕，甚至还开枪击杀了好几个人，这其中就包括了他们的朋友。几个年轻气盛的小伙伴顿时火冒三丈，于是他们决定反击。可就在有人觉得他们反击的力量实在是过于薄弱时，曼查诺说话了。他表示他有办法可以让整个欧洲陷入大停电状态，因为他知道现在整个欧洲国家都引进了一种数字电表，还知道有一个代码可以将他们全部关闭。众人听后一脸懵逼。Im Ernst, ganz Europa dunkel, ganz Europa ein kompletter Blackout。一旦人们坐在黑暗中，他们可能就会开始思考什么才是最重要的。如果富人变得更富有，那么这个世界就会慢慢走向毁灭。所以他们需要用这种方式来让世界进行重启。Und dafür hast du einen Plan? Ja, wir stürzen das ganze abgefuckte System in die Dunkelheit. Mann, das ist doch alles absurde Science Fiction. DI 09121895. Was soll das jetzt sein?这既是可以让欧洲停电的代码，也是曼查诺女朋友的生日。而他之所以会知道这个代码，则是因为这个电表是他亲自参与编程研发的。伙伴们听后顿时激动不已，这样一来八国集团会议铁定是开不下去了。可是计划还没有实施，他们就被警方一锅端了。在这里他们每个人都遭受到了非人般的待遇。自此以后，他和这些伙伴们就再也没有联系过。因为曼查诺在前一阵子才刚刚出狱，他之所以不想把这件事情告诉警察，则是因为那段停电代码的编程是他私自做的。如果告诉警方的话，那迎接他的就一定会是二进宫。为了印证自己的猜想，曼查诺来到了曾经女朋友海伦的家中。可经其母亲告知，他自从出狱后就只回来过一次。于是，在要到其女儿现在的地址后，他便和小美一起驱车前往。可是路上的时候，小美却发现曼查诺已经痛得陷入了半昏迷状态。他意识到眼下的当务之急不是去柏林，而是去给他找一名医生。很快，他们就来到了一个镇子中，这里聚集着大批的民众，政府正在为他们分发水资源。天真的小美还以为这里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混乱，于是便走下了车。可是就在他为曼查诺寻找医生时，两个小混混却走了过来。他们二话不说，上去就对小美动手动脚。小美根本不惯着，直接就掏出了防狼喷雾。然而下一秒，悲剧发生了。他就这样在这场大停电的混乱秩序中失去了生命。没一会儿，警车驶了过来。曼查诺见状，只好选择默默离开。他不能被抓，因为现在或许只有他才能够将这黑暗的世界重新点亮。事后，曼查诺偷偷地溜进了一家诊所，在看到一名医生后，他直接就揭开了大腿处的纱布。与此同时，小美的死讯已经传到了哈特兰这里。哈特兰见后立马断定曼查诺绝对是穷凶极恶的歹徒无疑了，他竟然连帮助过自己的女人都杀。于是他下令，今晚就算是把柏林翻个底朝天，也要把这个幕后黑手曼查诺给我找出来。很快，一个小时的时间过去，一个内政部的警察走了过来。他告诉哈特兰，他的手下在一个小时前看到了一个形迹可疑的人走进了米特诊所。哈特兰听后立马采取了抓捕行动。此时曼查诺腿部的子弹已被取出，然而就在他躺在那里休息之际，一声狗吠突然传来。曼查诺闻声瞬间惊醒，这时大批警力已经冲进了诊所，眼看自己已经没有退路，曼查诺丝毫没有犹豫，直接就跳了下去。好在下面是一座小湖，不过虽然他暂时的逃过了一劫，但是当他看见这暴乱的景象后，他又有些不知所措。最终他还是选择了妥协。现在或许只有向警方坦白实情才是尽早化解危机的最好办法。于是他便来到柏林内政大楼前，挤到了人群的最前列。他表示他要与内政部的高层聊一聊，而这句话也恰巧被米歇尔组长听到了。但是他现在还无暇顾及，因为他丢失了多日的两个女儿，终于被孩子的爸爸找了回来。事后他第一时间找到了哈特兰，他想和曼查诺聊一聊。哈特兰虽然很费解，但是他又不得不听从，毕竟官大一级压死人。Mein Rechner.
在天才程序员曼查诺的一通操作下，他最终找到了226个可疑的 IP 地址。之后哈特兰又拿出了一张照片，而其中那个戴着帽子的人则是他们近期查找出来的可疑目标。可当曼查诺看见旁边的两个人后，他瞬间就有些慌了，因为其中左边戴眼镜的那个正是他们当初抗议的食人帮成员之一，而他也正是那个朝他开枪的老朋友弗洛里安。在得知他的位置在卡萨布兰卡，而其中226个 IP 地址中也只有一个坐标在卡萨布兰卡，如此一来他们便很轻易的就锁定了一个位置。没过一会儿，大批反恐特警就出现在了前往该地址的路上。到达目的地后，他们迅速采取了抓捕行动。这个男人刚刚点燃一根华子，谁知下一秒一扇钢门就被撞开。有人见状想要跑路，有人见状想要反击，可奈何他们根本就不是这群反恐特警的对手。但即便是这样，他们却还是让领头的法尔玛溜走了。波拉德虽然追了上去，但是最终却也只能大叫一声泄愤。看着已经凉透了的老友的尸体，曼查诺痛心不已。事后曼查诺看着窗外，一段20年前的回忆浮现在脑海之中。从这段回忆中可以看出，曼查诺没能经受得住警方的严刑拷打，从而被迫签下了一个供认书。自此以后，他和他的女友海伦就彻底失去了联系。而那张照片里夹在弗洛里安和法尔玛中间的女人则正是他多年未见的女友海伦，但是这些秘密他却谁也没和谁说。米歇尔甚至还特意走过来对他表达了感谢之情。不出意外，当天晚上整个欧洲的电力系统都恢复了工作。时隔六天，那种熟悉的光亮又重新回到了他们身边。然而你以为这就完了吗？并没有，因为在晚些时候，曼查诺敲响了海伦的家门。然后两个人就在房间里打起了扑克。本以为这就是本剧的结尾了，但却没想到这貌似又成为了一个新的开始。